计错误吗？否则我们的土地面积怎么从测之后会变小？是啊，反正我们去阅览公告处问问看就知道了嘛。嗯，土地是不会变动的，地级图重测后所以会发生土地面积增加或减少的原因，是因为早期日据时代的测量所使用的仪器、技术及精度都无法像现在自动化仪器来得精密准确，所以重测后的土地面积才是最准确的土地实际面积。另外，重测前的地级图因为折旧破损，图纸伸缩误差相当大，所以地级图重测的目的就是要消除误差，让正确的土地面积和地级图土地所有权状能够互相吻合，保障人民的财产权益。最重要的是，土地面积虽然有增加或减少的现象，但是实际管理上的土地面积大小并没有改变，还是和重测前是一样的。